妈熊妹开现在的记者会，今天为大家准备非常非常特别的开场。荷里活对于香港人来讲，其实就是我们的 Hollywood， 就是好莱坞。荷里活里面有五花八门、色彩缤纷的活动跟人物，感觉上是充满梦幻的一个地方。而动物园呢，好像也是这样的地方，可是不要忘记，所有的动物呢，就像我们人类一样，我们好像很自由自在，好像很奔放，可是却都是被人在观赏着，被人在关注着，被人在好奇着。所以荷里活的动物园到底有什么？待会我们就要有非常特别的野兽派的开场舞，同时迎接旁边这个神秘的栅栏，我们的主角就在里面。我们现在也透过以下的这个舞蹈跟一些曹格的口白来迎接今天我们的金曲歌王曹格。歌声里，曹格。